各位球迷，大家好，欢迎您锁定今天棒球殿堂为您转播的比赛，我是主播陈杰胜，在我身旁的是球评曹俊阳教练。各位观众，大家好。我想今天两边先发投手能把局数跟投球的量增加，比赛后半段的就看牛棚能不能守住才是关键啊。第一球投出了，这颗球不出棒也是好球。今天投手表现得不错呢，没败哦。一个好球没有坏球，投手这球没有诱骗到打者。现在打者选球选得不错，一好一坏，投手投球了 ，foul ball。两好一坏，投手准备投球，哇，这颗球稍微偏离了好球带，要控制好投球的节奏。两好两坏，投手这个球挥得有点离谱，遭到了三振。第一球投出，这球没有诱骗到打者，出手点好像有点跑掉了。目前一坏球，投手投球了，哇，这个球一垒手拦下来了，本垒传球，两出局。打者正准备走进打击区，现在来到打击区的是绿色坦克高国庆。目前一坏球，投手投球了 ，foul ball。一好一坏，投手投球，这球没有诱骗到打者，稍微离开了好球带了。一好两坏，投手准备投球。这个球二垒手顺利处理起来，哎呀，错过了这个好机会，这个半局无人出局，打者即将上场打击。要换头了，现在就是换头的好时机哦。第一球投出了，打者的选球很仔细。要控制好投球的节奏。目前一坏球，投手这是一个好球，控球非常完美，好球。一好一坏，投手准备投球，打者的选球很仔细。现在打者选球选得不错。一好两坏，投手追棒打得很远。啊 ，out 啦！哦，修了没坏呢。投手准备投球，哇！这个球被他咬到了，这是一支阳春全垒打。这球投得不错，但打者还是打出全垒打了。1 out， 一出局，打者进入打击区。第一球投出了，哇！这球投得相当精准。今天投手表现得不错呢，没败哦。1-0。投手要投出打者挥空 strike， 哎呀，怎么可以错过这个好？两好球没有坏球，投手打者站着不动 ，strike out looking 2 out， 现在两人出局了，打者即将上场打击。第一球投出，哇，这颗球稍微偏离了好球带。现在打者选球选得不错，目前一坏球，投手投球了。哇，这个球虽然是往后退，但事实上对球的判断很正确哦。这颗球处理得很流畅啊！哦，这个手臂真正水啦！哇，这颗球稍微偏离了好球带，出手点好像有点跑掉了呢。目前一坏球，投手准备投球，这个球一垒手接住，啊 ，out！ 这一球一人出局，打者正准备走进打击区，紧接着打击轮到的是球给志杰，苏志杰。这是一个坏球，现在打者选球选得不错。目前一坏球，投手准备投球，游击手接到，游击手接的美败哦。两出局，打者正准备走进打击区，现在站上打击区的是郭富林。目前一坏球，投手哇，这球投得相当精准，投了很好的一颗球啊。一好一坏，投手准备投球，投手处理得不错。这个半局最后没有得分，可惜啊，
没能出。无人出局，打者正准备走进打击区。接下来打击要轮到的是武神 Take 潘武雄。Ball， 出手点好像有点跑掉了呢。目前一坏球，投手要打者的选球很仔细，要控制好投球的节奏。两坏球了，投手准备投球，手被接住了。打球的判断非常的棒，赞啊！第一球投出 ，Ball， 出手点好像有点跑掉了呢。目前一坏球，投手准备投球，手被接住了。嚯，收了真水气呢！投手投球了，这个球打到了外野，安打出现了，击出了关键的安打 ，Nice batting！ 投手度过了危机，无人出局，打者正准备走进打击区。第一球投出，哇，这球投得相当精准，控球非常完美，好球。1-0， 投手投球，这是一个坏球，出手点好像有点跑掉了呢。一好一坏，投手投球了，非常的轻松。哦，收了袂歹呢。1 out， 一出局，打者即将上场打击。第一球投出了，这球没有诱骗到打者，要控制好投球的节奏。目前一坏球，投手要投出第二球，非常的轻松。守备的表现不错。2 out， 现在两人出局了，打者正准备走进打击区。下一棒要轮到的是台湾轰炸机陈庸基。目前一坏球，投手要投出第二球，很漂亮的手背。哦 ，Nice play！ 现在气势都扭转过来喽。要换头了，相信这个选手了吧？第一球投出了，这颗球不出棒也是好球。今天投手表现得不错呢，袂歹哦。1-0， 投手准备投球。哇，这颗球稍微偏离了好球带，要控制好投球的节奏。一好一坏，投手准备投球。Ball， 要控制好投球的节奏。一好两坏，投手准备投球。投手来处理。1 out， 一出局，打者进入打击区。下一棒要轮到的是台湾轰炸机陈庸基。这个球一垒手接住。2 out， 现在两人出局了，打者正准备走进打击区。投手投球了。这个球右外手没有接到，变成安打。挥棒的 timing 相当的理想啊！最近这位选手打击实在是袂歹啊。第一球投出 ，Ball， 出手点好像有点跑掉了呢。目前一坏球，投手准备投球，投手来处理。顺利收下3个，没有人出局，打者进入打击区。投手准备投球 ，Ball， 稍微离开了好球带了。